点混乱了，以及头灰等诸外道种，头灰也叫做头灰，所以有时候以身头灰，有时候以灰来涂身，而修无义之苦恨。等者等于八法，我有看到那个在做这个印度了，啊，这个耆那教，这出家女众哦，他们那个头发哈、哦，要出家的时候，我在影片看到了，真的就是这样子，不是像我们呐、啊，啊。佛法佛教的出家人用啊剃度的时候用这个剃刀，没有的，他是头发长长的，然后抹那个湿湿的先洗一下，然后他的师父就是赤裸的，通通没有穿的，男众啊，女众是有穿的 啊女众是有穿的，那他师父都光光的，我第一次看到我也是吓一跳哦，是真的，然后就用拔的，哎，这是剃度的仪式。那么有一种外道呢，是专门拔这个头发的，熏用烟熏这个鼻子的，握这个棘，握这个刺，哎，或者是治饿，就是一直饿着肚子，认为受一点苦可以升天，不吃东西啊，我们常常称为。那个打恶七啊，有时候啊有变外道，有治恶外道啊，有时候是调整这个身体啊，还是需要靠智慧的。不吃哎可以，但是要充满智慧的，只有不吃，那么不能代表它就叫做修行，有时候就会变成治恶外道。以持机戒，持机戒是什么意思呢？是外道啊，以苦恨为认为出离解脱之道。什么叫做苦恨呢？意思就是吃苦，将来就可以升天。吃苦就是把这个身体啊，就一直折磨，让它折磨，认为就像我们观念讲的，这样叫做消业障的意思。观念卡住了。不知道从心性下手啊，所以就是认为我就吃了很多的苦，什么持机戒，持机戒是什么？就像鸡一样，整天呢、啊、站一只脚，就是一足而立啊。你听过一句成语吗？叫做金鸡什么？哎，对，独立就是这个，就是外道，学外道的用一只啊脚啊站立的。用一只脚站立的，站整天的，是不是？他们认为这样身体受一点苦，将来可以升天，认为这个是升天的因，叫做非因即因。其实升天是十善，行十善自然就升天，行十善是升天的因。他现在把这些没有意义的吃苦当作是升天的因，所以叫做非因即因呢、啊，不是生天的因，却把它误认为是生天的因，很可怕的，这思想是错误的。还有就是持牛戒，这个牛戒呀、啊，就是戒禁起见的一种。所以古代的印度外道当中啊，有错认为啊，执这个牛行以为生天。指夜因，就是斜牛走路啊，所以就是持牛戒，斜这个牛走路。还有就是模仿牛眼睛合起来，模仿这个牛眼睛合起来。还有牛啊常常低头，所以人是人啊，他就是不斜人样，他是斜牛啊。还有食草，吃这个草，哎，人吃草等等种种的苦恨，以其以升天，就是他们的最终的目的，就期待升天呢、啊。哎，那么英国这辈子
只要没有听到佛法，全世界都一样。英国也是这样子的，他们认为啊，人有很多的烦恼，所以呢，啊，他们这些行为学家呢，就去学什么，学猴子叫，学着大象走路啊，把这个手啊弄在大象，像小朋友教小朋友一样啊，像小朋友一样，他走那个人的两脚独立站起来，他不要，他那个英国的。动物学家认为人的这个情绪没有办法宣泄，是因为没有办法像动物一样子在森林以外这样吼叫、这样走路，所以他认为教导这些人类啊，学习模仿这些动物的行为会回归到自然啊，所以那个自己就写了啊，人呢、啊，电视人演出来的哈，人呢、啊、都不像人，然后就写那个猴子。呼呼呼呼呼然后学那个金刚，安尼怼，啊，看到那个新闻报道啊，三个字，好好笑，没有听到佛法也没有办法，也没人教他，他就认为要回归自然，就是一定要学习那些动物啊，嗯，学那些动物，还有长臂猿，呜，学那个长臂猿。啊，学那些动物啊、哦，我们如果没有听到佛法，可能也会学到这一些，也回归到自然的畜生。悲哀哈、哦，悲哀，啊，就是牛界，也就是向牛学习，把牛的这个啊走路，你要把牛的行为当作是升天的因，就模仿牛合眼低头吃草。这种种的苦恨没有意义，所以诸外道种此等皆是心由道外啊，不知道即心就是佛，哎。